好山好水的埔里，上迷人的风景，竟然拢藏伫咧美食当中。上传统的菜市仔内底，煞有上创新的发现。食一喙早顿，竟然会当互人亲像行入时光隧道。这是较早咱埔里有一寡老兵来到遮带来咱埔里的所在。啉一喙饮料，竟然啉甲有人甲人之间互相疼惜的感情。看埔里人安怎用上朴实的心，保留台湾上温暖的风景。咱行遍各地，要找找属于咱这个世代的纯粹台湾味。请锁定这礼拜的咱的城、咱的市、咱台湾的味。